自己愿意去皈依三宝。当然，皈依有很多种层次的皈依，有些人说，反正我一定要有一个宗教来皈依啊。然后有些把皈依当做一种依赖啊，也可以的，只是不就近啊。就近的皈依三宝是什么？你讲皈依佛，愿发成佛菩提心，那什么意思？我皈依佛了，我就是要成为佛陀。请问佛陀庄不庄严？身相庄严，语业庄严，心庄严，而且利益众生慈悲庄严，不是单一方面啊。学佛不要把它当做一个大学博士，我是专科班的，我是这个专科，我就满足了，我是那个专科嘛。学佛是全方位的，成为一个真正的佛教徒，要了解天主教、基督教、回教、道教，因为他们都是我们慈悲乃至我们负责生命责任的，所以要骗一切处的去慈悲，去承担责任，绝对不是我跟你不一样。啊，种种种种，所以我想各位在这一点，那我们要问问，那么到底自己皈依是皈依什么？啊，如果你皈依还有一种比较性，我修得比你好哦，哎，我这个宗派比你高哦，啊，如何如何，那你还是皈依外在的分别比较，皈依最高的皈依，念一下。我有佛性，我可以成佛，帮助所有众生，叫皈依佛，愿发成佛菩提心，不再自私我执了，不再贪心了。也就是说，你要把那种自私的贪变成一种奉献的菩提心，这个叫转念头。皈依就是转念，转黑暗的为光明。就像各位，我现在是个出家人，坐在这边。我在33岁以前，皈依赌博，皈依酒色财气，啊，皈依世间的这些，每天我都比别人会玩，会浪费。但是终于有一天，因为我妈妈生病，我有机会看到《地藏经》，我的观念彻底改变。啊，那。我很孝顺我母亲，但是我在外面赚钱风花雪月，我帮不了我一个生病的妈妈，而且她这么痛苦，我那时候觉得只要我妈妈好，我命给她都没关系，这给我什么钱都没有用啊！啊，我的想法就变成这样，但是谁能够帮我？啊，我甚至花很多钱要去塞给医生红包，你用最好的药，最好就让她不要感受痛苦。就不要让他知道他得什么病，这样啊，所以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但是我有机会读到《地藏经》，特别是跪着念，哇，地藏菩萨那么伟大，发这个愿，他妈妈从地狱道可以脱离耶。他妈本来活到13岁还要下地狱，他妈妈又来投胎做个悲女，投胎在他家里面，结果。罗阿罗汉跟他说嘛，佛度罗汉跟他妈妈说：“你的妈妈现在因为你的布施供养三宝，投胎到你家来了。”啊，结果这个小孩子一出生就在那边哭，然后就说：“我是你妈妈。”那个时候，这个光目你还是婆罗门女，你真是我妈妈吗？那你以前做什么？他都如数家珍的，知道自己前世的，讲给他听。我以前爱杀生，爱吃鱼，毁谤三宝。下地狱，好在你替我供养三宝布施，我脱离地狱。但是女儿啊，她还知道我活到13岁就要死了，死了我继续回地狱啊！啊，那个时候光目女马上发愿，我为我母亲发愿，愿我将来能够广度六道众生，都离苦得乐，不然我不成佛。她发这样的愿去精进。结果他妈妈13岁往生以后，直接生无忧国土，后来往生净土，后来成为菩萨。所以各位，这个不用花半毛钱。因为我看到这几段了，我太感动了。我妈妈还活在人间，她只是得到一个，不过听起来很可怕，胰脏癌啊。所以
但是人家地藏菩萨的妈妈下地狱都可以改变，所以我也这样发愿，所以甚至发愿出家学地藏王菩萨。发完愿，我必须再讲一次，三天以后，我妈妈隔天就没有感觉到痛了。三天以后出院检查，跑到最大医院、别的医院再去检查，没有病，只是一个发炎，那就没事了。一直到他往生，没有第二次犯。对我来讲，我把我这个真实的经验告诉各位，这个跟花钱没关系。学药师佛发愿，学阿弥陀佛发48大愿，学释迦牟尼佛发500大愿，啊，都可以。因为这个愿，所以我就不会，我改变了，我不会再去贪嗔痴、吃喝嫖赌、赌博、钓鱼了。因为我已经把我生命奉献给妈妈了，奉献不是我死，哎，啊，是我过去的我没有了，不算了。现在的我，我已经交给地藏菩萨了。所以各位，这个叫大乘的皈依，皈佛要这样。念下来，把自己奉献给阿弥陀佛，啊，各位要不要啊？那不是解决问题了吗？啊，你就没有我了。我就按照阿弥陀佛的去做，按照地藏经的，所以我真的100%按照地藏经里面去做，不是每天读地藏经啊，不是不叫你不读地藏经，你知道地藏经的意义，你知道普门品的意义，你去做，这个才是实践，而且不能骗人啊，所以我就跑到九华山去拜地藏王菩萨。去了解更多地藏王菩萨的一些故事，他成为我生命学习的对象，就是这样。由地藏法门进了，后来又进入观音法门，后来又进入弥陀法门，后来越懂越多。特别出家了，那出家烦恼无边啊，所以法门无量啊，你都要去学。只要能够帮助到众生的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各位学什么教法都可以，不是学给自己的。我要把这本经看完，我要把这本论看完，那看完要干嘛？你是要，你既然知道了，就是要去帮助众生，不是你把它看完得到一个成绩，得到一个考试过关或安慰自己啊。就像有一个菩萨说，师父，我拜佛拜完10万拜了。我就问他，我刚刚看到你都没拜我了，还10万拜？啊，拜佛10万拜是要去礼敬众生，消除傲慢，把众生都当作你心中的佛，去尊敬众生，消除我慢，也消除身体的业障，身体不会再杀生、偷盗、邪淫，乃至吃肉，身体没有业障了。啊，像各位女孩子，你身体还有业障。那个女人长得好看的性感，人家想要干什么，就叫身体的业障啊。所以不分男女，你身体有生病，你身体不庄严，所以各位学佛要把标准定高一点，身体要像佛的身体，佛的身体是超越男超越女的。释迦牟尼佛没穿衣服的时候，你看不出他是男生还是女生，因为叫马阴长相啊，相好庄严。特别今天这样法会，各位要以佛的外相为你身体学习的依归。念一下，见即解脱。所以每一个佛的相，各位要多看看他的眼睛，看他的鼻子，看他的头顶正右旋。佛有32相，80随行好，要背下来。那每一个相跟好，他因地是什么做的？啊，他是过去修什么德，所以得到这样子的相。那这个相能够利益众生什么？就像佛陀的白毫相，佛陀这边有一只白色的嘛，一转开来的整个宇宙都在白毫光里面。还有一个讲法是，佛陀这个白毫光一抽出来，如果他的妈妈看到，他会从这里面看到无尽的过去未来的世界，就像一个电脑里面的所有你看到这个世界。那看到佛陀这个白毫相，灭100000亿劫重罪。所以我们在拜佛的时候，
有时候故意把灯关起来，啊，拜的时候摆好碗转五须弥，啊，在消除所有世界众生的恶业。所以我想，如果你身上有一根佛陀的头发，每个人都会去拜你了，啊。所以缅甸这个国家有八根佛陀的头发，所以他们盖了一个大金塔。整个缅甸这个头发的地方，各位，你到缅甸有个山上有一个塔，上面底下是个石头，以前是空的，现在绳子还可以过去，是吧？那个石头永远不会滚下去，底下以前连公鸡都可以过去，但是因为众生业重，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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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石头就压下来，但是用线还是可以穿过去，因为里面有一根佛陀的头发，就会产生这样子的不可思议的力量，让老百姓这么虔诚的去尊敬佛陀。哦，佛陀不可思议。所以我很喜欢各位去研究，你现在有电脑很打开佛陀三十二相的原因是什么，那你要去实践。哦，佛陀的眼睛哦叫牛王眼，他眼睛的眼眉毛，各位不用戴假睫毛了，啊，而且莲花眼那个眼神没办法形容，所以那你要去研究，那就回光返照，我怎么没有这个相？啊，他没这个相，那你要修啊，我跟他差别在哪里啊？啊？那每一个部位跟它差别在哪里啊？那我想归佛在大乘经典就是要我们追求佛陀的三十二相八十随行好，归佛。那当然这也是各位，如果你要修行，那如果这个法会没有这张相，那就差太多了。但是透过这相，我们有摄影机直播全世界，哇，每个人看到快不快乐啊？快乐。所以各位，你也可以在家里请一张这个电脑刷图很容易的，啊，贴在你家客厅，每天起来要拜啊拜啊啊，然后呢，释迦牟尼佛传记要看，由释迦牟尼佛的传记看到释迦牟尼佛所讲的经，这个叫什么？来归法，对不对？由佛陀的外而追求佛陀的内，内在的法，智慧与慈悲。而追求佛陀的行为，你讲归身，就是把佛陀的这种行为慈悲对待众生，你要去实践。那各位讲，这就成为你的生命的皈依啊！千万不要把生命的皈依进行金钱、财产、漂亮、有钱、感情、快乐，那放弃这个太可惜了。你放心，你按照佛陀的教法去生活，那无求自来，如是因如是果，不是你求来的。请问各位，钱是赚来还是福报来的？现在各位学佛，钱是你用心赚来的还是你福报来的？福报。学佛的人相信因果，这是我的福报啊！如果各位你认为住在温哥华空气很好，房子很大，这是你的福报，而且每一个房子地方不一样，价钱不一样，个人福报不一样。所谓福不福报，你看你儿子就知道。搞不好我们生下来穷得要死，为什么我们儿子生下来这么有钱？啊，人家钱是修的，对不对？你是白手起家的，苦得要命的，拼过来的。结果你死了，房子谁的？儿子的。钱是谁的？儿子的。人家的福报。啊，问题是你要告诉你儿子，你不再修行，福报享受完，富不过三代，更穷，因为他没有生活的能力，他只有享福的能力，对他来讲也是痛苦。所以这一点我很佩服我爸爸啊，我爸爸15岁就离开台湾家乡到日本去读书工作，到成功回到来。所以呢，那个时候我19岁，我爸爸就会说，如果你有能力离开这个家，不要给我拿半毛钱，因为我爸爸给我们最多最好的待遇，
我小时候，人家小小年纪，我身上都摆5000块台币哦。我连小学一二年级都摆5000块，这不是要用了。我爸爸说：“这个5000块你不能用，救人家苦，零钱你尽量用。”这个我感谢我爸爸给我一个很正确的观念：帮人的钱不能用，自己要花钱的你可以用，分得很清楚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永远都要。我已经有这个习惯，我身上永远摆着钱，赶快要用，要布施的时候有钱，要帮人的时候有钱，这是我的福报。从小我接受了这种教育，所以我想各位谈到这个，当然佛法并不是我们学了好用，而是说你学了佛法以后如何让你爸爸也信因果，对不对？你学了佛法以后让你妈妈太太、先生、儿女信因果，了解佛法，然后这还不够，愿家家户户都是。就像我学佛了，我吃素。我以前做事业，要开会、要交际、要应酬，特别我做的有一项事业是旅行社，所以我要面对很多很多的人、同业的人跟客户。后来我学佛才知道，哇，这个对我是个好处。原来我做这个行业，面对这么多人事物啊。然后我就可以展现一个佛教徒的特色，因为我那时候吃素了。以前我都是穿最贵最漂亮的，对不对？不然人家怎么知道你是有钱人啊、老板，这样年轻的老板啊、但是我学佛以后，这些人际关系还在，但是每次他们找我去做什么，我还是参加，变了，每天穿个居士服，灰色的草布鞋，一个小平头，身上也不冒烟呢，只带着香，不抽烟呢，啊，去哪里都带个便当，吃素，这样，喝开水，每个人都跑来，你精神有问题，这样。我的理由，我为我妈妈，哎呦，她不好意思讲我了，我妈妈生病啊，吃，所以我为她吃素，啊，哎，这个孝顺，对不对？然后他们看见我变了。以前我是 night tour 的 tour leader， 专门晚上走，哪里有女人走，这样赌博跟女人，其他都不用讲啊。但是晚上换我变了，带大家去念佛吃素。所以我认为，我讲到前面，人因为懂得佛法，可以让你的人生180度改变。让你快乐。以前我在公司很凶，耀武扬威，但是现在呢，我修行了，我还在公司待了2年，每天帮他们倒茶，帮他们扫地，帮他们擦黑板，黑板没业绩没关系，我写几句佛经，如何发财，如何长得漂亮，大宝基金啊，每天把电视摆给他们，最大的电视，佛典故事，不用去上班没关系，在那边看，中午我请你去吃素，第一流的，就是想要让他们学佛啊。所以我认为说，我要出家前如果能够度公司几个人呢、啊、那就够了，也代表我对他们的弥补。我也跟他们说，这个公司的财产都属于你们的了啊，所有赚的钱都是你们的了，因为我要出家了，不用再不跟你们再分这些钱了。但是我只能说，你们能够听一点佛法，这是最最重要的。千万不要等到我妈妈这么老了生病了，她也听不下佛法啊。所以我这么说的意思，皈依一定要让我们有一个彻底的改变。以前我太太很怕我的，因为我这个人有一点凶无情啊。学佛以后，他打麻将，我倒开水，在后面服务，他 shopping， 我付钱，对不对？他吃肉 ，OK， 我吃素，因为我改变了，我没有要求他怎么样，因为我觉得我要出家了，我要对你好到极点，然后我才去出家，这样的，因为来弥补我对你过去的不好。老实说，我太太怀孕坐月子1个月，我2天晚上回家睡，28天都在别的家睡，
因为我太太不知道，她跟我妈妈在一起，我跟我丈母娘，我丈母娘疼我疼得要死，只要我太太打电话来，不要吵她，她在睡觉，啊，保护我。所以，如果你还没结婚，我看你考虑考虑，这就是男人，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但是我学佛了，我就变了。所以佛法可以让一个人180度改变，而且改变以后，我不再生气了，不再花钱了。我以前是很会花钱的，吃喝嫖赌，特别赌博。但是我现在还在花，但是我现在花的是什么？布施啊，放生啊，我没有一毛钱花到没有意义的地方。左边来，赶快右边去；右边来，赶快左边去。把钱花光才是有钱花，真快乐。因为用在好地方，特别我都勉强了。有时候我知道人家推广素食便当、救水灾，赶快，赶快啊！要布施就$10,000、$20,000。我有时候讲完就后悔，这样。上次去不丹看他们的佛学没讲好，我每年供养$100,000。那我们会计说：“师父，每年呢，你要记得哦。”啊，但每年时间到，他们就打简讯来，请付钱这样。但是我年年付，那个多少钱，那个多少钱。但是我发觉，事实上钱没有半毛是我的。但是我发觉，你只要发善愿，到那个时间因缘，他就会聚集这个钱。OK。所以我已经透过我出家这将近30年，没有一次缺过。我讲的承诺要付什么钱呢？没有一次缺过。啊，佛法真好。啊，所以当然我讲这些，各位今天有几位菩萨要皈依，那我认为皈依是一种彻底的改变。三宝弟子，你要了，而且你要让你家里的人佩服你，你要让你的朋友佩服你，那是叫皈依。他问你皈依跟没皈依，请问差在哪里？啊，就像早上有个居士问我一个问题啊，师父，我儿子说他是加拿大人，他不是中国人。他老爸说：“你怎么讲这种话？”然后他儿子回答：“那爸爸，你告诉我，中国文化是什么？”他说：“我也不知道，他讲不出来。”啊，所以因为他没有给他这个教育，他讲不出来。所以我想，一个三宝弟子，请问三宝弟子，你们是在做什么的？那你要借这个，再给他交流的生活的范围内表现给他看，就像我在公司，我在家里，我表现一个三宝弟子的样子，啊，供养三宝，对员工很好，请他们吃素，非常的孝顺，啊，对太太如对皇后一样的恭敬啊，所以对每个人都好，因为我是三宝弟子，那我要按照佛经规法来实践这种不害众生，要帮助众生的方法。因为我读地藏经，我读普门品，我读阿弥陀经，公司就是一个净土一样，你要把公司让每个人都很快乐。我那时候是发个愿，公司人你们都不要离开啊，来就有福报，不要离开公司啊，啊，想尽办法留他。但是话讲回来，没有福报还进不来，对不对？也并不是说今天你要留他，他留下来他就会留下来，没有福报他自然就离开。但是问题是你要对他好。当然佛教里面的讲话讲空性皈依法，什么叫空性？没有对方你就不存在，就像没有爸爸妈妈没有我们。所以佛教的皈依法只有一个观念，来报众生恩，报世界的恩。每天各位都要感谢太阳，每天各位要感谢空气，每天各位要感谢这些树。我觉得温哥华还是不一样。我昨天在西雅图的树，我的跟我们温哥华的树怎么长得不太一样啊？空气也感觉不一样，那个海也不太一样。哦，原来这个有业不一样，业报不一样，就像天道28层天，第一层天，第二层天，第三层天，这天人的生活环境外表完全不一样。
哦，元老讲业报差别，所以各位那个业报差别经你一定要看，六道轮回经、业报差别经你都要看，这个很浅很浅，告诉你为什么长寿，为什么短寿，如何如何，那你至少要相信这个。所以，那我们皈依法，那你要了解这个道理，然后法就告诉我们，站在大乘佛教要不伤害众生，进一步要帮助众生。法告诉我们，离开世界，离开众生，没有我的存在。那你要改变观念，彻底的报恩，彻底的对对方好。你骂我，那是在消我的业障，在消除我的我执，而不是在伤害我。再来，那就算我完全，你根本没有伤害，但是意思说。过去一定我这样子对待你，你才会这样对待我。所以别人对我们不好，那是消业障；别人对我们好，那是在还债，他在报我们的恩。那我们从现在要改变一种，从来不想要对立对方、伤害对方，只想要感恩对方、报恩对方。就像我师父常跟我说，你出家要注意哦，每天吃饭都要报恩，因为我们出家人没有钱。像我要出家，我的师父告诉我，不准带半毛钱才让你出家，因为我师父很怕哦，这些有钱人来出家，带了一堆钱来，他就很骄傲，我不需要供养，他就没有报恩的心，他就不用跟信徒感恩微笑，我自己有钱嘛，啊，那我师父说，你们要出家，不能带半毛钱来，衣服也不用做，那我师父说，那我穿条内裤来，他说可以。你就把你便服穿过来，然后呢，你这样出家，这是我的福报啊。有些道场不一样啊，你要出家有钱吗？啊，以前传统的比较可怜，你没有很多钱，他不让你住进来嘞。啊，就像我现在去很多地方参加闭关，我就很赞叹这个道场，哇，你们可以让人家闭关3年3个月，哇，闭关多久？他说没有，每天要缴房租，吃饭多少钱？哇，原来如此！哇，在欧美地区，他闭个关没钱还不行呢。我到不丹也一样，他们出家人要闭关，要准备多少？他们准备多少钱？几万块美金。出家人要闭关哦，没钱不行的。啊，所以我们就帮他凑钱。那些年轻的出家人，他们想闭关，那佛学院毕业哪有半毛钱？那一个人闭关要几万美金，我们就帮他凑。让他闭关，让他闭关来累积我们以后也有修行的福报。这样，原来修行要有福报。生命电视台就是打开您的心，打开您的心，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，把爱、慈悲、平等、清净的智慧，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，打开您的菩提心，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965232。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。台湾防疫超前部署，降低武汉肺炎境外移入及社区感染风险。只要跟着政府的步伐，我们有信心战胜疫情。透过防疫超前部署，强化疫情监视，并加强边境管制，让大家有安全的家园。为了确保防疫资源充足，同时强化医疗准备与充实防疫物资，并且落实社区防疫，加强高风险对象追踪管理，更密切监控假讯息传播，加强民众沟通，降低恐慌。防疫政策需要大家的支持，团结守护家园的健康。也谢谢每一位共体时间
与政府共同防疫的国人。重视人生，成就生命。